唐伯虎，你居然闯我的闺房，说你是不是想占有我？谁要占有你啊？我是……你是想跟我表白对不对？不是，我已经……难道你已经对我产生了邪念？不是，我已经有心上人了，就是他。你居然要抛弃心上人，跟我在一起？哎呀，还是缺素材啊！宣传片怎么办啊？哎，兴奋点，你们都兴奋点啊！我想拜托大家一件事。什么事儿啊？抢亲。一家图书馆。一家图书馆，钱给了很少的工资。你说啥？图书馆让你变精神，让你变精神。精神的角落，我研究了很久。嘿嘿，喝着这碗充满人情味的茶水，顾客们纷纷流下动情的眼泪。别拍了，别拍了。啊，真美。在兵荒马乱的世界里，找到安静的自己。这世界很酷。